越狱成功的他刚回到家，就发现一件可怕的事，只见床上趴着一具不知死了多久的女尸，女人全身赤裸的背靠在床头上，另一只手则被划开了手腕。被吓傻的麦克根本想不明白，才租来的别墅怎么就变成了凶杀现场。而就在他不知如何是好时，房间的门突然被人推开，麦克看到来人指了指床上，大哥走过去同样被吓了一跳。很显然他也不知道这女人是谁。而就在他俩研究探讨时，接到通知的老二赶了过来，看到女尸的瞬间，他就想到了老五，因为老五最喜欢玩捆绑之类的游戏，不过现在根本联系不上他。与此同时，老三也赶了过来。这间别墅一共有5把钥匙，现在4个人都在，那么凶手很可能就是老五。害怕蹲监狱的麦克想要报警，但却被老三一把按在了墙上。老大劝他要冷静，因为一旦报警，他们5人的肮脏秘密就会曝光。老二再次拨打老五的电话，可依旧没人接听。这时，老三在女尸旁有了新发现，只见床头上写着一句话：命运将我们联系在一起。另外还发现了一把沾着血的匕首，这一切好像在预示着他们几人都是一条绳上的蚂蚱，谁都跑不掉。而更让他们崩溃的是，那个本以为是凶手的老五出现了。麦克第一时间冲上去质问他，但从老五一脸懵逼的表情就可以看出来，他根本就不是凶手，甚至都不知道发生了什么。而不接电话的原因是刚才在陪妻子，因为害怕妻子发现这里的秘密，所以才不敢接听。这下所有人都说自己不是凶手，可这间别墅特殊改装过，能进来的只有他们5人，那么凶手肯定是其中一个。于是为了证明清白，他们纷纷掏出自己的钥匙，唯独老二这时却变得吞吞吐吐。面对哥几个的逼问，他只能坦白事情的来龙去脉。原来就在1年前，兄弟5人为了满足自己的私欲，合资买下了这间豪华阁楼，在这里可以大胆的和情人幽会，并且根本不用担心会留下证据。在这个妻子个个都是柯南的年代，这里成了他们放纵自己的世外桃源。不过一开始老二并不想掺和进来，因为他有个美满的家庭。然而就在这天晚上，一个女人的出现打破了他的原则，对方主动过来搭讪，看着女人曼妙的身姿，还有甩了妻子几条街的容貌，老二心里那颗邪恶种子已经悄悄发芽。几天后，兄弟几个来参加老五的婚礼，相互认识的妻子们在一旁闲聊，而5个男人则偷摸讨论起小秘密。老大掏出阁楼的钥匙，其他3人想都没想就接了过去，唯独老二不肯接受，他觉得这件事太过讽刺。妻子们就在不远处聊天，而他们却在这里谋划着出轨。他说自己绝不会背叛妻子，也不需要用这把钥匙做事。可没想到就在他离开后，再次见到了那个熟悉的身影。这次女人变得更加主动。Listen, do you want maybe get a cup of coffee? Someplace quiet, private? 短短2句话就让老二忘了刚才的自己，很是猴急的找到大哥，拿走了本不想接受的钥匙。他带着女人直奔秘密基地。这个满嘴都是维护家庭的好男人，竟然第一个尝到了阁楼的快乐，而这也让他一发不可收拾。在和女人深入交流一段时间后，他居然提出要离婚再娶，这可把女人给吓坏了。我就是个职业玩家，你咋还来真的呢？女人不想再搭理这个容易动情的男人，但老二却不死心，一路追到人家工作的地方，女人也不惯着他，当场戳穿他们兄弟几个做的肮脏事情。How many women have you taken to that fuck pad you share with your 4 little buddies? 老二被问得哑口无言，但为了证明自己是真心的，竟然从口袋里掏出了钥匙。 I only need this if I'm with you, so you keep it. 虽然女人对此有些许感动，但也只是接过钥匙，随后急匆匆地出了门，因为外面有客户在等着她。而这就是老二拿不出钥匙的原因。不过并不用怀疑是女人干的，虽然女人拿走了钥匙，但想进这个门还需要密码，老二并没有告诉她，这一点可以完全放心。那么既然如此，昨晚到底是谁进来了呢？就在众人摸不清头脑时，老大若有所思地走到床边，看着地上的红酒瓶，不知在想什么。麦克发现了他的不对劲，难不成老大有什么事瞒着大家？面对几兄弟的逼问，老大不得不说出他的秘密。原来他早就认识床上的女人，他还说麦克和老三也认识。就在2人感到疑惑时，老大提醒了他们，在不久前的一次酒吧聚会上，一个胖妞主动上前搭讪，2人看到后立马没了兴趣，但老大却跟对方聊了起来，还解释说每个胖女人都有一个天仙闺蜜，说不定此时正在来的路上。老三对此嗤之以鼻，没想到很快就被打脸。胖妞身边果然来了个金发妹子，而她就是死在床上的小美。随后众人来到天台泳池，老大跟小美搞在了一起，老三也和胖妞开始缠绵，唯独剩下麦克这个电灯泡在风中凌乱。从这之后，老大每次都带着小美来秘密基地，可时间一长，这个看似放荡不羁的女孩竟然对老大产生了感情，甚至逼着老大离婚，然后娶了她。这一举动触碰了老大的底线，他一直坚守着人生信条，玩归玩，闹归闹，还是自家媳妇最可靠。于是他正式向小美提出分手，随后便独自离开了阁楼。他坚定离开时，小美还安然无恙，不知道为什么一晚上就变成这样。老五听完这个解释气愤不已，他觉得是老大坑了他们，说着拿起床上的匕首就要攻击，好在被哥几个拦了下来。气急败坏的老五扔出匕首，刚好被老大用手接住，众人这才松了一口气。冷静下来后，老二给大哥倒了一杯啤酒。而与此同时，麦克又爆出一个惊天消息，没想到在阁楼下面还有一个秘密基地。虽然麦克从不带女人来阁楼寻欢，但却有着更加变态的嗜好。早在阁楼装修前，他就安装了监控，哥几个知道被偷拍后十分不爽，但眼下找到凶手更为重要。而当老大问他有没有拍到时，麦克的回答却让他傻了眼。老大听后刚想说点什么，却突然栽倒在沙发上。原来这一切都是4兄弟设的局。老二在刚才递给他的酒里下了药，导致他现在失去了行动能力。而接下来的剧情将彻底震碎你们的三观。其实在今天早晨，麦克就发现了床上的尸体，他第一时间喊来了3兄弟，唯独没有喊老大。至于原因，全在这些录像里。自从有了阁楼之后，老大带着老三的老婆来过。Hey, maybe I already got even. Or maybe Vincent, the night you sent him over for that tragic heart-to-heart. They got here late, the night he went to talk to her. She was drunk, Marty. He took advantage.
带着老五的亲妹妹来过。Wow, your little sister's seriously hot. I met here on a regular basis. If I'm not mistaken, he was her first. 还带着老二的情人来过。 Gorgeous, huh? The people you love, they're the only ones who can hurt you. He paid Anne to let you seduce her. Put the hook in so you'd want to share the loft. The first time it was paid for. Have fun. Chris, please, you don't know the half of it, alright? Just go home. He used her, Chris. Just like he used everyone. 当看完这些录像后，所有人都不淡定了。他们怎么也没想到，自己把人家当大哥，大哥却在玩自己的女人。知道真相的众人决定让老大身败名裂。其实小美真正的死因是喝安眠药，但为了报复老大，他们想把现场做得更夸张一点。于是麦克先把小美留下的遗书交给老二，然后几人对好口供，便纷纷去制造不在场证明。而老五主动请缨留下处理现场，他先将小美铐在床上，用刀子割开手腕，接着用鲜血在床头写上引导警方调查方向的一句话，最后再把老大叫到阁楼。而现在完全失去行动能力的他，只能任由麦克将安眠药灌进他嘴里，接着被扒光衣服，和尸体铐在一起。 No, Vincent, you're not gonna die. Sarah lured you here and drugged you. Then she killed herself with you by her side. Fate will unite us. But you're gonna survive. Because we're friends, aren't we? 做完这一切后，4人选择了报警。然而事情远远超出了他们的预期。很快，5人都被带到警局接受调查。经过4人相同的口供以及制造的完美不在场证明，基本可以确定，老大已经陷入了这场桃色漩涡。单身女孩为了已婚男人自杀，这样的新闻必定会让她的家人看清她的真面目，也可以让她无法在社会上立足。眼看几人的计划就要成功，女警却在释放老二前告诉她，小美致死的原因并不是安眠药，而是死于失血过多。在现场也没发现她留下的遗书。另外，刀柄上满是老大的指纹，这些证据不得不让警方断定，老大就是杀害小美的凶手。本来只想让她身败名裂，现在却变成了牢狱之灾，这让老二有些难以接受。他一脸茫然地走出审讯室，他知道小美的手腕是被老五割开的，但那时的小美早已经喝安眠药死了，又为什么会失血过多而死的呢？想起女警说的话，他立马摸了摸口袋，发现之前麦克交给他的遗书不见了。他似乎想明白了什么，随后急匆匆地赶回阁楼，翻遍了所有地方，最后在垃圾桶里找到了那封遗书。紧接着，他将麦克约到阁楼，质问他遗书去了哪里。麦克表示不是交给你了吗？见他这时候还在装迷糊，老二也不藏着掖着，直接把自己的推断讲了出来。唯一能证明小美自杀的只有那封遗书。你虽然早上交给了我，但不知什么时候又被你偷走了。你这么做的目的只有一个，那封遗书是你伪造的，为的就是让我们相信小美是自杀。 What'd you do to that girl? Did she get in your way? Between you and Vincent? Actually, it was Vincent. Standing between us. 原来就在老大和小美相遇的第一晚，麦克也喜欢上了这个金发妹子，只是他没好意思说出来，只能默默在一旁当个电灯泡。可没想到往后的日子，老大跟小美接触的越来越频繁，这让他在监控里看得既羡慕又嫉妒。终于在某天夜里，他鼓起勇气向小美表白，然而小美却一盆冷水浇灭了他的幻想。 Because I feel nothing for you, Luke. I'm sorry. Maybe in another life. 看着小美远去的背影，心里已经扭曲的麦克决定，既然得不到，那就只能毁灭了她。于是，在老大和小美提出分手后，终于让一直在暗中监视的麦克找到了机会。他上楼假装安慰，并递过去一杯下了药的红酒。等小美晕倒之后，他将人抱到床上，先是打了一针过量胰岛素，接着还模仿小美的笔记写了封遗书。做完这些，便开始了他的报复计划。只是万万没想到，小美在当时并没有死亡，但结果却被录像器昏头的老五补了刀。虽然遗书骗过了自己的兄弟，不过麦克知道骗不了警察，索性干脆一错到底。他偷走交给老二的遗书，让老大彻底背下这口谋杀的锅。可百密一疏，如果当时他不把遗书扔到垃圾桶，而是彻底清理粉碎，老二就永远不会发现他的计划。可事已至此，他能做的只有杀人灭口。 Step outside. Look, now. 他把老二逼到了露台，威胁说只要跳下去，一切就都结束了。然而令他没想到的是，老二来之前就报了警。听着远处传来的警笛声，麦克发疯般的冲向老二，争斗中匕首被打飞。紧接着麦克又吃了一记重拳，老二趁机捡起地上的刀。 It's over, Luke. You're right. It is over. 已经没有退路的麦克走到露台边，流下了懊悔的眼泪。他希望老二能够念及旧情，帮他照顾一下自己的家人。随后便绝望地往后一仰。
故事的最后，老五因误杀被判入狱，老大则被妻子扫地出门，现在唯一拥有的只剩下那间阁楼。而老二、老三的结局相对好一些，他们都回归了自己的家庭。这天晚上，老二在地下车库再次遇到了那个熟悉的人，女人还是主动上前打招呼。Do you want to grab a cup of coffee or